一个适用场景。好，这个枚举来看这个列表。好，假如你得到一个数据呢，是一个列表，这个列表我们通常呢，如果让你同时输出它的值，并且输出这元素里的每一个值，并且打给它配一个序列号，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枚举这个东西。比如说 i，然后这个序列号，然后呢后边写一个 item，就随便写一个变量 in，然后 li，这时候不能这么干，你要运用这个枚举，枚举这个函数，看这 in，看这个，然后呢，哎，完了之后呢，这个输上头之后，这是一个内置函数啊，i，然后 item，你可以看，你可以看啊，右键运行一下，你看这个序号是从零开始的，是不是刚好索引号啊？这玩意儿还可以提第二个参数，enumerate。然后呢，来第二个参数这样的，给它注释了。看这个，你想让它从几开始就从几开始，从一，嗯，可以。好，下面这些呢，你们特殊的要求你自己敲一下试一下，一会儿啊。好，那这里边你看这是不是从一开始啊？哎，比如说这里边不是这么些东西。比如说是这样的，这个注释了，l 也不用 li 的，au，菜单怎么拼的？给忘了，menu 是吧？menu 是吧？好，那现在比如说这个菜单是一个列表，这个列表比如说，这是查看 CPU 信息。是吧？好，那这里边我再给你，Ctrl+C，再弄一个别的，复制一行，复制，再弄一个，好，就三个就行了。这是什么？内存，MM，MM，然后这是什么？硬盘或者网卡，DISK，对吧？好，这个呢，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去创建一个菜单。注意，这个是拿出来，这个是数字，是 int，看吧？是 int，那我们现在循环 m 有没有？是 int 的，所以在这里边可以弄一个 str 给它转换一下，好吧？str 进行转换，好，行，好，非常棒，好，你看这不是就有菜单了？自动不管有多少，你添加一个，我是不是再弄一个？添加一个，这个菜单是不是自动？这个序号它设计的序号是不是自动的？自动的啊，比如说再添加一个 Ctrl+C，稍等，我告诉你啊，这个 K 不显了，你知道吧？我的电脑就有时候有偶尔会就这样毛病，这必须有个 K，你放心吧，好吗？这不是显出来了吗？好，你看我增加了一个项目是吧？然后我再一运行，是不是又增加一个？这序号是不是不用管？是这意思吧？这意思啊。我不是告诉你了，我这个电脑就有一点，有时候会有一些毛病，它不显，打印是没问题的，好吧？OK 吗？不是魔术，这我的笔记本的环境，我自己搞的那个东西，没有，你们没有，这不是软件的问题，这是我自己系统环境问题啊。好，那现在你关注的点儿应该在这儿，好吧？是不是直接能拿出来？并且你增加一个，就是像这个是不是相当于配置文件了？哎，你配置文件了，这个主逻辑是不是没有变？好，你能不能给它干什么？你也可以组成一个什么字典？比如说，哎，我一摁一选择一，你是不是应该我执行这个函数啊？实现这个功能函数啊？你可以这么办。我只写一个啊，def get CPU，是不是这样？好，下面不是，假如说你这个做一个假的，好吗？四核核心。好，那现在就能写，好吧？
好，这么写之后呢，我怎么弄呢？你看是我是这样的。好，这里我能不能再？好了，这是一个列表是吧？哎，那我能不能再给它写个列表里边？可以嵌套吧？嵌套完之后呢，这边我写上什么呀？get CPU，并且呢，我只写它的对象 CPU。OK 吧？哎，我再写个对中括号，然后再写个逗号。好，这里 get CUP 是吧？现在呢，没问题吧？好，没问题之后，其他是不是也一样啊？如果没有的话，写个空的，好吧？其他的信息是不是没有啊？啊，无所谓，都写上吧。其实也很好写啊，我给你复制粘贴不就行了吗？啊，复制粘贴就行了啊。这只是一个应用场景 enumerate 的，好吧？然后 Ctrl V，这是几个了？一二三四，对吧？是不是四个？然后这就是，这是 MM 是吧？那我直接写个，比如说64，这，然后这是一个 DSK，然后这是比如说2T，然后呢这个是 Network 是吧？这是192.168.1.100，好，这样的话我们是不是把这个函数也一块放进来啊？我想应该从负这儿复制啊。好，复制过来，这是不是改一下？这叫做就是 MM 是吧？这叫做 DSK，然后呢，这叫做 Network。好，这里写中括号，写中括号。写中括号，是不是就 OK 了？之前是不是嵌套了字典呀？来，现在再给你打印一下，你看看它。哎，你会发现一对应了一个每个项目的小列表，是这意思吧？是这意思吧？好，那这是函数对象，对吧？没问题。这是它的什么呀？打印了菜单的抬头是吧？这意思吧？好，那现在我做这样一个动作，我给它组成一个字典，组成什么字典呢？这里边儿。首先，我给它，这我起个重新起个名字吧，叫 list 的好吧？然后这叫 menu dist 等上一个中括号。好，那我现在这个 menu list 不是 list 啊，dist，我是不是创建一个字典？它的 key 应该是 str，因为你一会儿让它。进行交互输入的时候，input 的时候，让它去选一二三四，然后输是吧？输的时候是不是字符串啊？所以在这儿你要给它转换一下，成字符串。i 是不是那个就那个序号啊？这个是叫 list 是吧？啊，这叫 list。好，就是那个序号。然后呢，它的值应该是几呢？你可以写，你可以，你看我是这样写，写一个嵌套的什么呀？字典的 title。这个 key title 应该是几？是不是应该是它呀？item 一吧，item 一，item 因为在这里边是一个小列表嘛，是不是？列表的第一个，那应该是零是吧？是不是零取到第一个？然后它的函数也是几？func 是几啊？item 一，对吧？好，再打印。哎，没有打印，这是创建完了吧？创建完最后打印这个整体的字典。好，一会儿给你写完之后，你就知道是咋回事。一会儿你就看成效果了。print 它。好，你看是不是拿到这个东西了？好，拿到这个东西，你是不是要给它该问它了？
怎么问的呢？比如说，你首先是不是要打印出来吧这个菜单，让人家看到，看到之后一二三四五六七，然后让再让他选，是吧？先让看到，先让看到 for key 还是 item， 对吧？因为它是嵌套的嘛。好，印什么呢？你循环这个字典就行了。menu dict， 我把这个菜单怎么给它打印出来呢？这个是整体的，是一个字典吧？我循环的 key value items 是吧？然后冒号，对不对 ？key 没问题 ，print key 没问题，一二三四五六没问题。然后它的 value 应该是几呢？逗号，应该是 item 点 get， 或者直接写中括号是吧就行了？因为这个 key 是不是你自己定义的？没有用户输入，所以你写什么就是写什么，肯定不会出错，除非你自己代码写的有 bug， 写错了。这样是不是拿出来了？哎，此时是不是应该让它干什么？让他开始选呗，这是运维菜单一般都是这么干的，他弄出一串，让人一选，选完之后去搞一些东西，好吧？好，现在来，那现在 imp 等上一个 input， 然后请选择，请选择，好，那现在冒号，好，现在呢来。请选择之后呢，来运行一下，是不是卡到这儿？让你选择呀。好，你选择之后呢，如果你输入了，是不是要输序号？是不是要判断一下？如果 imp in 在哪儿啊？是不是得判断是不是那个大字典里边啊？好，来，我给它大字典再打印出来，然后呢，让你看到它。好，写代码就是这样，一行一行弄，慢慢调试它啊。好，那这是第一项，没问题。第二项是不是从这儿拿过来？第三个是不是从这儿拿过来？第四个是不是从这儿拿过来？是吧？最外边是一个大字典嘛，然后这是大字典结尾。好了，那这里边你选择，你是不是要判断一下有没有一二三四？是不是判断一下这个字典呀、啊？这字典是 menu disk 是吧？好，如果 imp in 怎么判断了一个 k 啊？直接这样写就行了是吧？好，如果在这里边我们可以是吧？如果在这里边你是不是要执行那个函数了？你如果他要选择一，他的意思是想查看 CPU 信息了，那我们是不是要获取这个函数，并且执行它呀？先获取，获取怎么获取？这怎么获取？是 menu disk 它的 key 有没有获取它？来，注意看这个获取里边这个值是吧？这个值是不是这个 key 啊？这个 key 是谁的 key？ 这是不是里边这个字典的 key？ 好，里边字典的 key。那现在这个里边这个字典是属于谁的 value？ 一的 value 是不是 imp 正在输啊？我们是不是在这里边？所以。menu disk 中括号 imp 是不是就拿到那里边那个字典了？对。好，给你看看啊。对，你下边不知道干什么 ，print 一下就行了啊。这个啊，行，过来了。打个 D。然后呢，再运行一下。好，选择一，是不是能拿到 CPU？ 然后比如说我选择，那我选择二，是不是内存啊？是不是？好，我什么也不选，选错了，没问题吧？啊，没问题啊。你不想让推出写个 while 循环呗？对 ，while true， 冒号就行了。这全部就得缩进回去吧？是这意思吧？啊，你再来输，我随便输，敲回车，没问题吧？是不是还让你选择？输错了是不是还让选择？只是你想在这提示一下，你给他提示一下，写 else 或者写个什么，写 else 里边提示一下 ，continue 一下就行了。或者不用想它那叫，对吗？好，那现在一般都不用提示的，因为这东西都叫谁用的？真这样的，你所针对的这种工具啊，不是我们的互联网开发这些网站什么淘宝购物这玩意儿，这玩意儿都是要运维人员用的。运维人员都是什么？都是自己人，都是专业人员，你不用再给他写。哎，你输入错误了，
像这种根本就初级了，根本不用提它，好吧？你他就知道肯定输错了，再重新选呗。啊，除非那些什么不懂的，那我估计啊，那他会大惊小怪。好，好，现在不说了，当然你想写就写，无所谓，只是个提示你啊。好，那现在我怎么去取到？比如说输个什么？啊，输个一，是不是拿到这一堆啊？但我只想要这玩意儿是吧？是这意思吧？那我在这里边，这个是不是那个字典？你要简单省事说可以点 get 了 ，func 啊，是不是？那你等到了是不是一个函数？是不是函数？函数，来注意运行一下，别说一，好，这是那函数吧 ？get cpu， 函数是不是可以调用了 ？f 加小括。是不是可以拿出来啊？四核心，二，没问题吧？随便出其他的是不是也没问题？啊，都不会报错吧？这框架是不是出来了？并且我们学到那个什么呢？你这个到时候你保留好。学到导入模块的时候，还可以给它拆分了，变成一个软件，把这都写到一个函数库里边，这个写到配置文件，让它去配置，就这样配。就这样配。啊，这样这很厉害的。其实这个原来雏形啊，是一个三级菜单，多级别的。好，就先到这儿，多级别了。你到时候你可能听不懂，你时间长了你就会研究懂了。到时候给你源码给你发给你。好，那这个你先把理解这种设计的一个框架，这是思路弄过来，好吗？你要学会这种，以后拆拆分分都变成一个什么呀？可配置化的、灵活的。动态创建的菜单系统，好吧？啊，你 OK， 那你把这个给写下吧。枚举，然后是我这个已经是在 FTP 上啊 ，close 啊，我去都关了，行，就这吧。你去 FTP 上下载吧，然后把这个弄一下啊。